唱到四季红、月夜愁，再到望春风以及雨夜花，邓雨贤经典的四月望雨组曲，由台语金曲歌后曾馨梅演唱，为演唱会揭开序幕。除了台语歌谣，畅销流行歌曲也是传唱经典。新北市府特别举办台语歌曲演唱会，因为三重是台语歌谣的发源地，不止唱片公司多，捧红的歌星更多。农民的门下，红衣龙、第二青、季露露，拢伫遮出唱片。有杨三郎，有苏童，有叶静玲。嘛是拢咱新北市咱台北县的人。演唱会从日据时代到光复时期的台湾民谣，再唱到台语新浪潮以及近代的经典好歌，一首接着一首，也让台下的歌迷听的是如痴如醉。记者陈子芬、郭玲倩，新北市采访报道。